听到了啊、哦，所以呢，你带来不带收来自咱的北流金霞影视传播晚间节目，节目开演。好，今麦大家咧用餐，不要紧，咱家己来，我先来家己来就好。哎，观众哥，不用那么客气。谢谢。我刚才听到好的破声。有啊。然后咱这好朋友做人有够好。没错。我们今天吼，随着恁的破声，嘛要代表着咱今仔也是咱北团咱的执行长震撼，以及咱舞台上吼所有演艺人员，感谢着咱好朋友的破声，祝福恁当今年财宝赚到满处听。有啊。后背新主，搁再来个买轿车。是的，那当然吼，今仔日也是咱的非常大好吉日啦吼，也是咱的台湾岁数，咱的十周年。好，那在公历吼，就是那在九月二十八，哎，刚好是教师节。教师节。好，啊，那么在农历吼，就是那在八月二十二号啦，哦，啊，要来恭祝，恭祝是咱的少林寺，咱的国兴宫，哦，咱的五福三宝，圣诞千秋，千千秋，万寿无疆，幸幸是为这个公仔啦，哦，当然吼，哦，各以及咱的这个立位尊神啦，吼，嘛是吼，诶，好，咱大家吼，做伙来做这个祈求，来个祈求就吼，咱的国泰当哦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好。啊！希望着今仔现实当中，今仔日都有准备着非常西餐、非常澎湃这个料理，吼！好，咱现场咱生活边咱来正向伊，吼！上个着就是希望着咱好朋友呢，伫咱桌面上呢，用这个美食佳肴，咱食到欢欢喜喜。做了咱现场好朋友当趁钱，亲像咧趁水啦，吼！是啊，看到咱每一桌拢坐到遮尔闲、遮尔满，后边就好着咱遮好朋友当面好，家庭又美满。当然，今仔看到咱桌面上美味可口的佳肴，人咧讲的吼，平安料理，闹食刺激，全家要食平安的意义，多吹多吹来个请，祝福大家吼，拢当哪来哪高价，哪赚搁在哪有价。看到咱桌面上拿咱美味可口的料理，甲咱做推出安排以外，还佫咱高价秘鲁的部分，尽量来个你，祝福大家拢当吼，每天数钞票再来赚现金哦。好的。今仔日咱的这个福星桥，也是咱五福三宝，诶，时时刻嘛是阮顺化来个保佑之下，一定会当保佑着咱所有好朋友，心想事成，想什么就得什么，爱什么就有什么。要让发达四方，风风比利，事业搁再发展无限期。是啊，那么当然今仔日有这个机会啦哦，来到咱这个北寮华兰小林主家啦哈。好，特别品尝是来自咱的金霞影视传播，诶，嘛是咱家己。哎，小贺的好朋友就是我们的这个执行长，我们的震撼嘛，文宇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当然好，麻烦来感谢的今天的啊，那我今天非常在这个空间帮咱这个请助当处长。好，来非常感谢哈，嘛感谢着咱的请助代理当处长，实在感谢着哈，咱的陈冠中陈董事长，谢谢，掌声来一下，观众朋友举手，跟大家 say hello 一下，谢谢。一起感谢着哈，我们的李信义李董事长，我的谢谢我李董。我们的黄永昌黄董事长，好，高丽朋友一样哈，高丽今天哩哈，咱我们这个三家一位咱的庆祝当首长哈，你今天哩管理开偌济，那就你第一二日去，弄来当来个开会千千万万杯了哈，今天哩和你开个正鸟大条。那祝你哈，在我们未来的事业上啊，哈，咱这个哈，现金的部分，现金的部分，哈，一条来个开会一条了啊，非常的感谢。好，那么这个时间哦，阿多少讲哦，咱今仔日吼，未了金城，我们执行长震撼，非常用心哦，甲咱做吼，甲以往无同款的安排。是以往的时候，咱歌唱的部分，以及咱的钢管秀舞，今仔吼，相信应该有海报吼，咱的好朋友拢有看到。然后咱的这个歌唱的部分以外，还佫吼，穿插着咱其他流行的钢管秀舞以外，还有呢，我们现在非常流行哦，虽然说这个夜店还没有。开放，但是今天让各位享受到在夜店的感觉。对，把我们这个知名夜店的名 DJ 都请到现场哦，给我们这波朋友哦，开到最高潮，然后呢这个不醉不归的心情，不醉不归啦。今晚哦，先那个乡民料理嘛，有点地基嘞，有点地基。后壁面哦，咱伫阿哥的时阵会安排着咱的 DJ 秀，是的。这个时间哦，咱好朋友先好好用料理。后壁面哦，咱这个酒精讲袂叫的力量哦，来吹落去了哦，大家一定会愈来愈嗨。是的，那么当然哦，在我
我们今天嘛，哈，我们也是呢，诶，看到咱现场吼，除了咱在地咱的好朋友，还有呢，看到海报来到会场，哈，咱所有的这个粉丝好朋友啦，是，啊，不过呢，诶，对啦，那就听话，做人就好，对对哈，所以嘛，非常感谢的哈，今天大家公平，大家咱小林组，咱的好朋友，哈，参与到咱今天哈，咱这个平安的这个部分的，咱在所有好朋友啦，哈，祝福大家呢都能够天天开心，天天快乐，事事顺心，事事如意。那么才多公文给到你这个非常的精彩，好，所以呢，在我们接下来时间哦，那准备赶紧来做咱今天这部这个安排。好，首先咱头几位哈，咱特别邀请我们这位呢，也算是呢很优秀的我们一位呢这个歌手啦哦。那当然哦，给到你，好，因为留到中秋节咱的好歌，好，咱张开面呢送后边来做评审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的话，待会呢不要吝啬你们的掌声。